当今世界最著名的防空系统，当属美国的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了。从1982年开始装备美军以来，不仅美国人自吹，好多中国人也跟着吹嘘，于是就给人制造了这样一种印象：爱国者能够打造一个空中的金钟罩，无人可以突破。然后，美国成功的将其售卖给10几个国家，军火上发了大财。但其实，美国卖爱国者导弹比汽车的 4S 店套路还要深。根据配置不同，其雷达车、指挥车、发射车、保障车几辆车组合售价5亿至10亿美元不等。但问题是，只要买了，就离不开后续的保养维护服务也就算了，关键是更离不开导弹。问题是，一枚导弹就要400万美元，但据披露，其导弹的实际成本也就50万美元，一套顶级配置的系统成本也就1亿美元左右。美国这可是黑了心做暴力军火生意啊！美国向基辅提供了3个营的最新改进型爱国者3 MSE 系统，但在5月30日当天的俄军无人机袭击中，专家统计到乌军一共发射了32枚爱国者导弹。3分钟不到的时间里，乌克兰光是导弹就打出去了1.28亿美元。据称，乌克兰方面迄今为止已经发射了不低于100枚爱国者导弹，但击中的目标大多都是2万美元一架的廉价无人机。要知道，这并不是免费的，战后乌克兰还是要还钱的。对于美国而言，导弹的钱他根本不心疼，大不了再卖点国债，让全世界出钱，美国国防部又可以再采购了，然后再计价援助给乌克兰。最终，乌克兰是需要用资源抵债的。这不，31日，美国提高债务上限的法案通过了，美国又要向全世界借钱给自己和乌克兰花了。但对于美国来说，这次俄军使用大规模无人机和导弹对基辅的联合打击，给美国造成的重大打击是，爱国者的神话被打破了。因为美国提供给乌克兰的3个营的爱国者系统，部署在基辅的这一套，被俄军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摧毁了。美国和乌克兰试图挽回颜面，声称爱国者只是受损，可以原地进行修复，但实际上送到了德国。这套爱国者系统的5个发射器和雷达均被摧毁。请注意，俄罗斯在打击之后马上发布消息，足见俄罗斯在乌克兰是有内线的，知道爱国者部署在哪里，那么剩下的爱国者迟早也会被摧毁。第二天一早，生产爱国者的公司股价暴跌7%，市值缩水约100亿美元。乌克兰方面也称，成功拦截了俄罗斯1枚匕首高超音速导弹，打破了匕首不可拦截的说法。后来我看了乌克兰方面展示的照片，很轻松的就看到了破绽。那哪是什么匕首，尺寸小了起码3倍，我估计那就是俄罗斯用来消耗爱国者的假目标弹。俄罗斯方面称，匕首的战果是淘汰了美国的爱国者。这虽然有心理战、舆论战的成分，但我想最起码是爱国者系统的神话被打破了。这么昂贵的装备，以后的销路将受到严重影响，价格也会大大缩水了。看这舆论战打得也怪热闹的，但事实终归事实，舆论战不过是对士气和面子有点作用而已。这一次，俄军最大的战果就是打破了美国的爱国者防空系统的神话。好，本期话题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。